第四届富邦人寿勇士西季冠军杯新北区赛事于今日在东南科大开打。A 组如同命运般的巧合，同为上届对战组合，只是由不同系所代表出赛，最终由辅大之平夺下 A 组冠军。辅大首场碰上醒吾数位，靠着小组默契搭配，中场以72-60击退醒吾。第二场对上德林土木，双方形成拉锯，德林在最后关键两罚却落空，以一分之差送辅大晋级。其实板凳的可用之兵不多，因为我们是直品系，其实男生都已经很少了，基本上能加入系的男生也很少，所以我们能用的球员其实也不多，就是基本上都是5到7个打满全场，就是差很多啊。我觉得因为打上半场其实就已经很累了，下半场第三节都已经是靠意志力在打了，其实是学历表现得不错才能把这个胜利留住。C 组因台北海大弃权，只要获胜队伍就能晋级决赛。真理气管展现强烈的进攻欲望，中场以102-51大胜景文电工。个人是觉得就还蛮不错啊，因为没什么机会跟各校的冠军这样打，知道了。然后就一个很特别的体验。而首次参赛的景文电工虽未能晋级，但表示会再来参加富邦杯，增加经验。我觉得就传承给学弟吧，对啊，希望他们能继续这样的精神，以后还有机会可以来报富邦。第一组淡江财经同样以2连胜之晋级四强。淡江在第二场比赛出战东南气管时，主力球员频频抽筋，东南趁胜追击，试图将比分拉紧，可惜最终仍以5分之差败给淡江。最后一张四强门票，明日将由自理资管系、华范环灾系、圣约翰资通系争夺 B 组冠军。2018富邦戏剧杯新北区霸主将于明天产出。SSU 特派员廖佩文新北报道。